好，这是和裂变方程式黑白帽 SL 编译培训。然后这里首先你的就是说不来资助啊，这个网站的话不来资助怎么来操作？就这一块的话就我在这里就测试了一下啊，昨天，然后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结果。我们装的这个是宝塔装的这个防火墙，然后是付费的，然后我给你看一下网站监控报表。我们就看这个支出统计，的话，我们看一下这个5月8号，我都测试了几天，刚开始的话基本上是5000到6000的样子，就平均下来大概也是5000到6000的样子，然后昨天看一下就超过了这几天，从7号我就开始测试，7号就5万多，然后8号就是11万。然后今天的话我还没做推送的话也会增加很多的。然后我在这里就讲一下是通过什么东西来实现的，增加这个网站的这个资助。我们就是用这个工具。登录这个软件，这个的话很简单，使用的话你登录百度导入 cookie 都可以，直接登录就可以了。绑定你的这个站载，这个域名的话，你可以，比如说点到这可以获取一下这个主域名，获取一下主域名，基本上域名库这个的话，我就只以这个为例了，就不用多了。这个东西，我们就只是推送吧。直接点就可以了，它就会先显示这个推送，然后我们推送的话，我们是循环推送，给你高上这个循环推送是每个多少毫秒，这个是随便填。线程的话，你可以加大点，如果你多的话，这些东西我们点之后就直接点击开始推送它这个就会全自动的去给我们进行推送这个的话，如果你的域名的是 MIP 接口的，就有这个推送权限的。就 MIP 百度有时候会封，有时候会能推，有时候不能推，就是说那是他自己的这个原因。当然你要有这个 MIP 域名首先前提是能够进行。我这个的话是没有那个权限的，它在这里就会全自动的去给我们去做推送。这个是域名的这些模板，我在这里就停止了。就它的原因，它的就是这样子，这个模板的这个参数我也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你自己去选的，如果你基本上你是做站群的话，你自己都可以选择用什么样的去推。就是这样子，就是说你不停的去开始推送，就是用这个软件就可以了，通过这个工具就能够实现。其他的也就没什么，实现的效果就是这样子，它的资助会增加会不断的去增加。如果我看一下，我今天推一下，今天是9号吧，然后明天再录个教程给你们补上。现在的话目前只有1万多，然后明天的话就可能就是达到至少是翻倍，有达到个几万就达到个10万的样子。好了，这节课就到这这个也是很简单的，就是说需要这个软件或者之类的话联系的话都可以联系我这个 QQ。